国际新闻来看，巴西前总统波索纳罗向指控讲要发动政变哦。巴西最高法院暂时甲伊软禁，法官指出讲伊违反法院对伊的规定，使用社群媒体甲手机。波索纳罗伫初三就利用伊参议员后生的手机啊，对支持者来发表谈话。巴西前总统波索纳罗透过后生也是现任参议员弗拉维考波索纳罗的手机啊，对个纽约的科巴卡巴纳海波集会支持者发表讲话。不过波索纳罗目前因为涉嫌撤回政变，用这自2021年败选了后，继续将反修法院施加有风险措施，包含使用社群媒体甲手机啊，这互巴西最高法院初次发布一项命令，对波索纳罗软禁，理由是违反电话的措施。禁令发布了后，波索纳罗按算伊伫首都巴西利亚的徛家软禁，挂电子卡权。联邦探员个月没收伊的手机啊，不过软禁令恐惊激化巴西甲美国紧张局势。川普把批评这场审判是拉布，引起现任总统卢拉等各界带头人的反弹。外界分析认为，川普对巴西 Q50派关系可能是政治报复考虑。Parabéns, presidente Trump! Go Trump! Go Trump! Go Trump! We love you! Brazil, love you! 巴西各大都市拢有群众发起示威，包含政敌负责米歇尔甲自由党的参议员拢徛台力挺。美国也用严重侵犯人权做理由，对发布命令法官制裁。面对复杂局势，现任总统卢拉已经公开呼吁政府按设置处理美墨关系，避免情势进一步恶化。波索纳罗支持者大规模示威，不但反映巴西政府极度分化，也显示美国政策对巴西内政影响真深。公司新闻陈伟仁报道。